今日是4月12号是星期二，騙徒的活动还未完结，所以还有一个提醒大家不要被騙，有疑问的话请打18222。今日的大市先升后回，见得到目前现在上升的板块只得回是6块而已，其他都是见到是下跌的。而上升的板块之中呢，有些仲是好像纸啊、林业产品等等，咁呢个比较上面都好湿碎嘅。